姑娘，车开成这样，我给你个差评不过分吧？切！眼看自己的恶作剧没有奏效，李健琥珀撇了撇嘴，毫不掩饰自己的不快。到了，他看向前方，随着刚刚剧烈的回旋，整个轿车竟然滑进了路边最后一个停车的空隙里，在坚不容发的距离中完美入渠，甚至没有在前后的车上画出一道缝隙，只在地上留下了4道交错繁复的车辙，惊掉了一地路人的眼球。估计还会烧掉不少修车的费用。而车已经停在了一栋繁茂商厦的前面，数十米外人流如织。此刻惊叫声才姗姗来迟，一个夹着各种凭证和卡片的本子丢进了怀师的怀里。李健琥珀指了指前面的入口，拿着这个，进门右拐，给保安看这个，上专用电梯到6楼就行了，我在这里等你。怀师拿起证件，感觉到有些不妙，你不陪我一起？算了吧，今天可是授课日啊。李健琥珀的脸色隐约的白了一下，看向怀师的眼神就分外的怜悯起来。那个家伙一旦高兴起来，简直要出事情啊，你就自求多福吧。怀师狐疑的看了他半天，冷笑一声，拿起手里的东西，我就不信了，你们这个培训班还能吃了我不成？他下车，径直走向了琥珀所说的方向，看上去就是一个很普通的商场，而且还有着贵宾专用的电梯。只不过一路上，保安看自己的眼神，都好像端向着某个壮士牺牲之前的仪容一样，带着一丝震惊和哀婉。你们以为这么就能吓退我？怀师冷哼，面不改色地上了电梯，刷卡之后按下了按钮，等待电梯上升。他倒要看看这培训班究竟是什么龙潭虎穴。坑？呵呵，在坑能有乌鸦坑吗？简直开玩笑。我淮海路小佩奇什么大风大浪没见过，还能在这阴沟里翻。随着电梯缓缓开启，怀师眼前骤然一黑，轰！如有实质的声浪随着铁门的开启卷入了逼仄狭窄的空间之中，带着某种可以说令人的灵魂都颤动起来的曲调。轰鸣巨响，几十台低音炮从四面八方剧烈的震动，传来了令人肝胆剧烈的震撼旋律。怀师忽然感觉到一阵恶寒。Young man, there's no need to feel down. I said, young man, pick yourself off the ground. 那歌声是如此的热情洋溢，导致与怀师竟然产生了一种被抛入熔炉一般的恐惧和茫然。紧接着，他便看到了庞大的大厅里那一条条近乎赤裸的魁梧大汉。妈耶！怀师窒息了，这是什么鬼？就在翻着微黄的灯光之下，只穿着短裤甚至连背心都不屑与披挂的壮汉们正在热火朝天的锻炼中，卧推、抡绳、负重深蹲乃至搏击、摔跤和相扑。在这里，没有给娘娘腔们自拍用的跑步机和椭圆仪，只有纯爷们最爱的史密斯架、拳套和无数大大小小的杠铃。锻炼，锻炼，锻炼，无数肌肉在跳动着，嘶吼，随着狂放的歌声一同咆哮。就在怀师错愕的凝视里，那些油光锃亮的健壮身躯碰撞在一处，洒下激情四射的汗水。在一块块涂抹着橄榄油的肌肉之上，炽热的汗水化作蒸汽袅袅升起，几乎形成了令人窒息的雾气，将渺小孤单又无助的怀师淹没了。好像地狱一样，恐惧化作一只大手，捏住了怀师的心脏，缓缓收紧。会死的，再待在这里的话，自己一定会死。毫无道理的，内心浮现了如此的想法，怀师不敢再看地上正热火朝天的摔跤，连口唾沫都不敢咽，僵硬的后退了一步，然后疯狂地按动了电梯的按钮。快开，快开，快开，快开！强者的世界恐怖如斯，自己还是赶快回车里瑟瑟发抖比较好。就在怀师发自内心的祈祷中，电梯门终于缓缓再度开启，可紧接着，他就感觉到一只布满老茧的手掌猛然拍在自己的肩头。小伙子，一个沙哑的声音问，你准备去哪儿呀？对不起。怀师僵硬的回头，艰难地挤出一个笑容，我走错地方了。不对啊，我们健身房有卡才能上来的。那老头抬起手，
挠了挠自己光秃秃的脑勺，展露出比怀师大腿还粗的胳膊，以及上身那堪称恐怖的肌肉。妈耶，肌肉成精了！这是怀师的第一反应，就好像重庆的交通一样，可以说夸张到乱七八糟的肌肉毫无规律地覆盖在了一起，形成了一具看着就让人眼睛疼的健壮身躯。和其他健身的人一样，老头浑身就穿着一条根本快要什么都遮不住的短裤，要不是脸上的皱纹和下巴上的白胡子，怀师根本分不清他的年龄了。奇怪，看着眼熟啊。端详着怀师瑟瑟发抖的样子，老头沉吟片刻，忽然咧嘴一笑，露出一嘴黄牙，来都来了，干脆做几组无氧再走吗？来，我教你。不用了，我不需要健身，谢谢。在他伸手拉住自己前，怀师一个猛跳，挤入了电梯里，疯狂地按动关闭。我这就走，不打扰了，您可千万别送，再见啊大爷。等等。合拢的电梯门猛然被大爷双手分开了，一个锃亮的光头探了进来，端详着怀师的面孔，眉毛挑起。我想起来了，你是那个今天来报道的小鬼，对吧？说罢，不容怀师反抗，老头伸手捏着怀师的肩膀，几乎将他提了起来一样，如若无物地转身走进了健身房中去。一路上穿过了那些在地上缠斗的摔跤者和在歌声里举着杠铃扭着屁股蛋子热舞的肌肉大汉，他直接将怀师丢进了角落里的凳子。不知道是这强者的气息太过恐怖还是其他，怀师一时间竟然没有来得及反抗。然后老头坐在了桌子后面，带上了一只老花镜，泛起抽屉里的本子来，这里似乎就是办公室、会客室外加休息区了。怀师，对吧？老头翻起眼睛看着他，一只手抓着笔，另一只手还忙里偷闲抓着一只哑铃练臂机。对，大爷或阔落。萌新怀师瑟瑟发抖地递上了一罐冰可乐。大爷怎么称呼？我姓罗，叫我罗教练就行了。罗老面无表情地接过了怀师递过来的可乐，然后举到他的面前。这是什么？可乐。砰！可乐被捏爆了，巨响。错，这是热量，这是垃圾，你知道吗？罗老瞪大了眼睛，和煦的面孔瞬间变得肃冷如鬼神。在我的健身房里，在纯爷们的世界里，这就是垃圾。纯爷们只喝蛋白粉，不需要这种垃圾。随着他说话，浑身的肌肉都仿佛跳动了起来，好似随着老人一起咆哮。无数汗水震动着飞出来，几乎落在怀师脸上。怀师缩着脖子瑟瑟发抖。行，您说是什么就是什么吧。他只想赶快求个解脱。算了，你是新人，不懂这些，注意不要再犯就是了。罗老随手把捏爆的可乐丢到了一边，然后在本子上写画画，记下了怀师到来的时间，然后伸手拿来吧。怀师小心翼翼地把琥珀给自己的证件递过去，罗老低头瞥了一眼，拍开，谁要你这个呀？就在怀师错愕之中，他抬起手，指了指背后写在一块破木板上挂上墙壁的价目表。我们这是健身房，你来学习得先办卡呀。学个屁呀！学你们光屁股打架吗？怀师的嘴角抽搐了一下，可是在一群肌肉壮汉的逼视之下，竟然不敢反驳，只能怂逼掏出钱包，企图先蒙混过关，然后跑路。行吧，多少钱？罗老说10万。怀师吓得几乎跳起来，这么贵？罗老嗤笑了一声，抠了抠鼻孔，补充道美金。你疯了吧？怀师瞪大眼睛。罗老不为所动，最后缓缓地说完，一天10万美金。怀师被这价码吓得瘫在地上。这他妈哪里是健身房？这是杀猪屠宰场吧？大爷，你是 X 乡旅游局的吗？怀师怒了，指着后面牌子上的价目表，你这上面明明说1年300块东夏币呀，还送健身包呢，欺负我不识字吗？你想要和他们一样唱着歌练肌肉，就是1年300块啊。罗老无所谓地指了指怀师身后挥洒着汗水的赤裸大汉们，但你真得是来学这个的吗？小鬼，你觉得升华者需要健身吗？
要知道贵自然有贵的道理。有个屁的道理！怀师捂住钱包，一脸警惕，你一个健身房，不教健身你教什么呀？当然是教你怎么打架喽。罗老咧嘴笑起来，怎么和人打架，怎么能打赢，怎么把人打死，我这里能教你的，不就只有这些吗？按照我们健身界的规矩，先让你体验1节课怎么样？他搓了搓手指，眉毛挑起，10分钟，只收你1万，我空手和你打，你能让我后退一步，就算你赢，如何？大爷，你在做梦吗？怀师冷笑，要不我和你打，我后退一步就算你赢，然后你给我1万好不好？我保证到时候跑得比博尔特还快。任你舌灿莲花，我自岿然不动。想要我的命容易，想要我的钱？你做梦！